鸡冠油，好久没吃了，点了好久了吧你们？嗯。红烧大鸡头，萝卜大鸡头，老人都说吃大鸡冠这升官，你来说，我当官。嗯，哎呦我，真好吃，说的啊，第二步吃底下大辣哈，看、啊，第三步跟他亲个嘴，都是活。第四步吃下巴壳，小妹儿做确实不错啊，手干净着呢。嗯，入味了。你敢吃不？不敢。哎呦，鸡脑！冷静，再来，来，你确定不吃啊？第一步吃块，有毛，看着没有？来啊，看着吗？哎，一撮毛。把这毛扔下，看着就扔下。第二步是大辣海，第三步做嘴。哎呦我，小味做老绝了。第三步吃的下壳，吃完再吃个吃完就敲门。哎呦！这是不是吃脑瓜皮？那鸡脑啊！说实话，这大鸡冠啊，跟下巴壳有肉啊。第一步，